的粤语大课堂，所以我们要唱的好哦，只要学好，讲对了才能吃哦。那我肯定吃不上。识到你我好荣幸。你来念。知道你，你要好温和。荣幸。识到你我好荣幸。你哋全部都是我的错，请你原谅我。对，学霸，你语好标准。你哋全部都是我的错，请你原谅我。他一面讲，那个表情是这样出来，请你原谅。你好，小婷，文正好。原谅呢，太笨了，怎么敢让你嘴嘞？这个刀很锋呢。你好像一个女魔头在念咒语。不要走。好厉害，我们真的很有信心啊。粤语我不知道是我的问题还是说就是生活在北方的朋友都有这个困扰，我一首粤语歌都不会。